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桂云。今天呢，我又是超级忙的一天，线上线下相结合，线上呢也是爆单，线下呢又是高朋满座。上午呢，我们沈阳的姐姐来了，她主要是来给奥白的耳钉呢配一个珠子。因为上次买的奥白的耳钉呢，两个颜色不是特别的一致，今天来给那个珠子呢又配上了，完了一个戒指，一副耳钉，配好我们家茶金的项链。姐姐呢上次买了一条黑色的珠串，今天呢。他看了一下黄色的珠串，他说我不敢挑战，我说你戴一下，戴上呢果不其然真的是特别的漂亮。就是有的人对自己的肤色呢没有特别的底气，不敢选茶金色的珍珠的时候呢真的无所谓，就是你肤色不是特别白的情况下，珠链是没有问题的，你不管是戴什么颜色的珠链，因为珠链根本就不挑你的肤色，你可以换一件衣服去试戴一下就行了。下午呢我们山东的姐姐来了，又是少货少的特别多，买了俩大龙珠奥白超级的巨无霸，买了一个玻璃种的戒指。他其实正常呢就是线上交易，但是呢给孩子就不行了，因为孩子呢眼光呢和我们必定有代沟，是不是？二十多岁小姑娘她有他们的想法，给孩子呢选了一套奥白，给孩子选了一个玻璃种的戒指。现在小姑娘呢也喜欢翡翠和珍珠，你们有的人还担心戴珍珠老的话，你们真的不用纠结，现在小姑娘二十多岁小姑娘都得戴珍珠了。今天呢开箱视频呢又有新货哈，这条晚礼服的链子呢是葛碧玺做的，做的是两用款，这地方还有一个多功能的扣头，可以下面挂挂件或者是挂翡翠啦珍珠什么都是可以的哈。后面的那个链子呢是可以调节的，这是我们大连实体的姐姐入的。又是满满的一手哈，这一手简直是太漂亮了。我今天已经接到第二个投诉了哈，我们家这位大连的姐姐说，我桂云呢你这天天给人种草谁能扛了，我们山东的姐姐说珠链轮番轰炸谁能扛了，钱包扛不住呀。真的是我们家新货更新的简直是太快了。像奥白的这个耳环呢，我现在手里基本上配不上对了，但愿这次柯先生能给我们找着奥白的耳钉哈。选品我们是非常严格的，珠子不好我们宁愿不卖也不拿。这对规格呢应该是十左右的，清冷光特别的漂亮。这个呢是丝绒光白光呢，也是非常好看的，就是丝绒光白光和清冷光还有粉奥白宣粉都是非常难得的。像我们今天山东的姐姐给她姑娘选了一颗珠子，我就给她选带点粉，奥白宣粉彩特别难得。这个呢是我们沈阳的姐姐做的一个茶金的一个吊坠哈，浓茶金的。这两个呢都是属于冰雪女王款，哎，这珠子真的是太美了。就是我们前几段时间大连的实体店就说来进我们家店里，就说就这样的珠子客户买回去哪有退货的，简直太漂亮了，珠光宝气的，每个珠子呢都是镜面光。这是我们大连的美女做的一副耳钉，也是奥白的，它应该在十左右啊，珠光也是特别漂亮。这是一个珊瑚的一个开黄那个戒指，也是我们沈阳姐姐做的。这是爱迪生的一个耳线，一个戒指。我们先来看这枚北京的大美女做的一个大吊坠，我们独家帮她设计的啊。其实这个镶嵌不是特别的贵，还可以，但是这几朵小花做的是很漂亮的，按照这个珊瑚的这个形状我们给她设计的一个款，上面是个挂件。等一下我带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放在这个下面，红配绿，这个就是我刚才戴的这个链子，下面呢有一个这个多功能的这个扣头，这个扣头呢直接扣在下面这个带面上，完了下面呢可以挂一个吊坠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个扣头呢是个多功能的一个扣头，它和这个之间是一个衔接，挂在这个带面的下面。其实这个扣头你也挂在这个上面，你可以挂在别的这个扣头上面都行。这个呢珊瑚在下面。这个吊坠呢你就随便往上安就行了，你喜欢什么坠你就往上安就可以了哈，根据自己喜欢的东西往上加。这个扣头呢上面还做的钻石，很精致的，而且这个扣头我们做的特别的小，在侧面看一下，很漂亮的。今天晚上拍这个视频呢，现在时间已经是6点了，有点晚，我没好好配。这个应该配什么呢？其实应该可以配我们家的那个特别大的那个绿碧玺放在下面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突兀。这样红配绿总是感觉那么突兀一点点。放翡翠呢，我刚才也看了，不是特别协调，因为翡翠是石头型的，它这个是属于宝石类型的。它比方说你配祖母绿肯定是可以的。或者是呢配红碧玺我觉得也不是特别好，那配绿碧玺或者是葛碧玺的下面一个大坠效果肯定是非常好。配珊瑚呢还是觉得不是特别搭，但是呢有的风格的衣服呢你就可以往上加
如果我穿一个国风的衣服，那可能也许就能协调上了啊。但是这么戴呢，还是有点不是特别协调。今天分享的这个链子佩戴方法呢，主要是给你们展现一个方式，镶嵌的这个款式哈。那今天的视频呢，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，明天见。